才开始不到5秒哎。他说记得保持呼吸。对，大家呼吸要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再播会比较感受比较强烈。然后还是需要绳子先把它绑起来。如果有绳子的话。忘了跟你介绍一下，它是阎罗网。对，很有名的，这有点像路上贼船的感觉。我今天一上车说我们今天要去吃什么，结果跑来这里面按。你有受过伤的话，对啊，难怪会痛。对，其实块蛮大的。说我今天回去就有感觉了。不用现在比较不会痛的，真的假的？就是这样子，比较不会痛，真的。你不用说客套话。没有，因为之前是这个角度常常痛，对，现在好一点，不会痛。完全不痛。你是因为怕再继续？不是，